西遇30年一见重大洪水，网友直呼天漏了。封面新闻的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科技主播小玉。从6月12日开始，广西多地遭遇持续的强降雨，桂林等地累计降雨量甚至超过了800毫米。漓江桂林水文站出现148米的洪峰水位，超出警戒线水位近3米，超过1998年漓江特大洪水148.4米，洪水如猛兽般倒灌城市，桂林火车站不得不暂停客运服务。截至6月18日16时，本轮灾害累计造成广西受灾人口18.15万人，直接经济损失达1.8亿元。要说这背后的重要推手就不得不提到龙舟水。每年端午前后，暖湿气流与冷空气在华南相遇，带来连绵不断的降水。去年龙舟水期间，受切变线、低沉西南极流和弱冷空气共同影响，桂林市中北部也出现了极端强降水天气，导致桂林371所学校停课，涉及学生近14万人。而今年的龙舟水尤为凶猛，从5月19日至6月18日，南宁全市平均降雨量为503毫米，较常年同期偏多96%，创下1960年以来的新纪录，被标记为最强龙舟水年份。广西气象台的首席预报员龙梦双分析，今年西南季风早早上岗，加上冷空气频繁打卡，使得广西从4月以来暴雨频发，已出现12次区域性暴雨过程，次数比往年明显增多。不过好消息是，这场旷日持久的暴雨终于看到了尽头。广西气象部门预计，随着副热带高压北移，雨带也将随之北上，广西的天空即将迎来曙光。感谢收看，我是小玉，我们下期再见。看视频上封面。